风扇，我想开风扇，看一下，哦，好热啊。大家好，早安。好暗哦，为什么？明显，然后左边的双眼皮就不明显。有风扇，对对对，我开了那个风扇。
那会很大声吗？还是还好？我戴口罩。其实我真的懒得，我超懒的。妈呀，直播都就是还没有想到要讲什么的，我都不会开播哦。应该有画面吧？其他应该有画面吧？要不要重开一下？什么？现在话题我不知道话题在讲什么哎、欸。谁在说？说什么？我话题在我的双眼皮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北极星，嗨，北极星啊！呜、双眼皮回来了，耶、yeah ！对啊，昨天是请大家吃甜甜圈，因为昨天我们有自己练习，对，所以就想说，嗯，昨天是七夕，然后就想说要不要就是请大家吃点东西，然后就买甜甜圈，我买了16个，然后我们去练习的人大概只有10个左右，所以大家就分着吃，就有特别口味，它有芒果啊。有抹茶，我都有买，然后也有买普通的，什么优格波提，什么草莓波提那种，蜜糖波提，对，都很好吃，你们可以去试试看。我买了16个，这很怕就是大家不知道要吃什么口味，所以每个口味都就是大概买2个这样，大概6个谁吃，大家分着吃啊。对啊，对，昨天练习大概11、12个人，我忘记了10几个，可是有些人没办法来，就好像有2个没有来，对，2个，然后有1个提早离开，虽然我也有提早离开，因为我们有事情，可是还是就是有迟到，对。为什么引发什么选择障碍？对啊。买了都不一样的口味，对，鞋带掉了，其实那个鞋带一直都会掉，可是因为有那个透明胶带，就会绑住那个鞋子。以前就是比较，好像是2月、3月之类的 mini concert， 我们还没有那个透明胶带。好像是我忘记，反正有一阵子是没有那个胶带，然后我的鞋带还是会掉，所以就是如果跳到一半，然后它要掉的话，我就会努力用脚盯住，然后它就不会掉了，这样子。对，就是鞋子不会掉，可是那个鞋带还是掉了。现在就没事。不是啊，是舞蹈的时候就已经掉了。一开始，那个到什么时候掉了？好像是像太阳总是笑得很晴朗的时候就已经掉了。我也很怕会踩到，好不好？跌倒是最衰最丑的，我超不想要跌倒。我那个我出去的时候有把鞋带。就是塞进去鞋子里面，可是它还是掉了，没办法。而且 MC 的时候，其实我，就是我跳舞的时候，我都已经知道鞋子那个鞋带掉了，可是我不想要蹲下来用，可是我又看到是大家一直跟我说小弟你鞋带你鞋带，所以我就，就既然大家那么担心，我就是象征师的，就是象征师。的用一下就算了，反正它还是会掉，怎么用还是会掉。对，很早就掉了，没差，好不好？反正就是不要跌倒就好了，我觉得。
对，随便用一用，反正走一走它还是会掉啊，不然我这个一直要蹲下去用，那大家又看不到我，想要讲话我又接不到话之类的。雪山的路，哎，想吃东西，有啊，那就用啦。他跳，然后他再掉了，我就算了，不管他，管他的，要求一直掉，一直掉。谢谢勇哥的剪刀。对啊，我还是有用啊，你没有看到吧？有吧？对啊，我有看到永成啊，就在右边，是不是？看起来好像是。对，我的右边。等一下，话题一个一个来好不好？先讲 mini concert 的。对，这是 mini concert 的时候，对，四十七阶。超级嗨，你们就是叫翻了，你懂吗？就是那个气氛，就是大家听到那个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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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时候，大家都已经呜超嗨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也嗨起来，我们也很开心，因为就是我觉得气氛很重要，就是你们有那个气氛，我们才会有那个想跳的动力。如果完全没有 call 没有什么的话，我们就超级没有那个想要嗨起来的感觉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互相的。四十七街大家都很喜欢吧？对啊，都是超级喜欢。虽然不是我们就是有翻成中文的歌，可是我觉得超棒，这首歌超级好听，好不好？很适合我们欸，不觉得吗？就他没有到很帅气，没有到很就是少女和 AKB， 就是很可爱的歌，就是有一种可爱可爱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很适合我们就是 UNIDAYS 跳的，不觉得吗？我觉得这是每一组的定，就是那个不是定型，就是每一组的特色都已经有出来，就像那个因为 Daisy 就是比较可爱类型的，就元气可爱类型，然后 Unit Bellflower 就是比较舞蹈派、能力派，就是哇，一看就哇哦的那种感觉。然后 Sakura 的就是有比较少女感，对，不觉得吗？你知道少女感是什么吗？少女感就是青春洋溢少女。就那个年纪的话，可能是按顺序排，可能我们是比较最小的，然后就是 Sakura 这样子。就我意思是说，每组的那个特色，就是按年龄排的话，我们可能是比较活泼可爱，比较年龄比较小的。然后就是 Uni Sakura 的那个少女感，对，就是少女在中间，然后。那个，想一下啊，然后还有什么呢？就是最后就是 Bellflower 就比较成熟系的，就是那种哇哦哇哦那种感觉。Hello June 在干嘛？不是什么分布不均，好不好？是我们就是大家出生的地方不一样，因为我们。本来选组也不是按那个住的地方分的、啊、所以这一定会这样啊。而且如果我们要喊不是自己住的出生地的话，那好像有点奇怪。对，所以还是要就是
对，还是喊自己的出生地比较对。对啊，易云很适合跳 beginner， 还有山梨好不好？今天放假，我也好想要放假，好烦哦！我昨天放假，可是结果要回去公司练习，我真的是一整个就是心情大起大落。本来是就是。去上完课就是上鼓打鼓的课，上完课之后就去练，就是休假了，休假就打算就休息一下，就是约了，SSK 之类的，对，然后就突然就前一天就突然说，哦要练习哦，要练习哦，我就很突然呢，突然的。其实也蛮，我们蛮需要练习的，没错，我们很需要练习，所以其实也是好事，多练习是好事。对。N G D， 嗯哼，我有看到你有啊，我有看到你，好不好？看到，我觉得你很小只哎，小只小只。Hello， 浩浩。那最近都蛮多事情，我本来以为这是 mini concert 结束之后会，休息啊，或者是会比较闲，结果哇，一看那個。然后结果就很多事情接踵而来，很多很多事情。对啊，其实台北的不多啊。没关系啊，还是可以参加 mini concert 啊。对，很多事情，就是很多练习，很忙。很多，我快气笑了。但我有看到慧香，慧香坐得很直耶，就你是一直这样子的感觉。我看到慧香 ，Hello 各位包。我昨天，昨天。我快四点才睡觉，不要休。然后我今天大概六点半起床了，我就哇，我睡了两个小时，到底是想怎样？然后一直睡不着，然后又就是一直瘫在床上，然后说啊，到底要想要怎样？然后就是我就打开手机玩了几个数独，然后再玩了接龙。玩完接龙之后，就是我平常玩这两个。游戏我都很想睡觉，结果我就完全是亢奋状态，累死我了。然后就，哎，算了，睡不着，就滑手机吧，一直滑，一直滑，玩接龙，玩速读，最后睡不着。可是到快九点半，我需要，就是我需要起床的时间之后，我又很想睡觉，结果就哎好了，我就去睡觉了，就睡了一下，睡了大概15分钟左右就起床开始化妆，到底是一个什么啊？就是很问号。我只睡了两个小时，我真的是累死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完全不想要笑，完全笑不出来。所以你们不要说是什么无聊的那种很冷的冷笑话，我完全不想要应酬，完全都哦好冷，好冷，完全不想。OK， 你们不要说那些。我这个完全是欸，又傲又展 ，Hello， 笑死！欸，我讲实话哦 ，OK， 知道吗？千万不要给我冷笑话，我直接给你翻一个白眼，翻一个超级大白眼。谢谢玉案的人气会员选票。一早就应酬，对啊，我刚才笑到咳嗽，要死嘞！
刚才想说我不想笑，结果就是忍不住呼呼。你谁给我讲冷笑我就？请问你有被偶像骂过吗？你不是很擅长 ？OK OK， 慧香 OK。Hello， 安安你好。对啊，原来你知道国术，你说什么都会被我白眼。哦，呵呵，国术 ，QQ 国术。我的头发真的乱到要修呢。哎呀，反正国师就是一个躺着也中枪的人。Hello， 尼哥，尼哥，好久不见，尼哥，尼哥。啊，尤凯，尤凯应该有看到我跟栗子的合照，嘿嘿，有吧，有吧，有吧。对啊。我等一下还要练团，练完团还要练习，练习完就可以回来睡觉了。哦，什么大鱼跟慢慢鱼，什么东西无聊的东西，千万不要讲，我第一个把你 ban 掉。啊哈，那是头发，要再绑一次啊，快死掉了，气笑。我就是这样子挂在这里，然后就是 ban 掉，绑头发。谢谢福利，很棒很棒。吃糖吃糖。这个不好笑，真的，什么慢慢鱼啊？无聊好不好？谁想的？虽然我不知道是什么，可是很想嘴炮。好，我嘴炮完了，我觉得我现在得到满足感，对。觉得很满足，我成功的嘴炮了你们，好爽啊！嘴炮你们，欠嘴是不是？对，要重绑。谢谢尼哥的权力心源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叫慢慢鱼，不知道是好事。我觉得感觉这是一个不好笑的事，可是你们硬要讲，然后就讲到，以为好好笑，其实无聊。我开心就好，我开心啊，我爽，我嘴炮你，嘴爆你们。不逼逼有大几率被嘴，什么叫逼逼？什么逼逼？谢谢五一的告白气球，五一，五一，你瘦很多，给我吃多一点。哦，其实跟你们说，我不凶哦，我只对国旭凶哦。对 ，B B 我也不懂什么东西，谁说的？我真的觉得我是不是鬼剃头？不是，我没头发了这边。要绑头发，不要吵我。嘴巴 B B， 什么是嘴巴 B B？ 阿奎阿华开始的，闭嘴！你讲什么啊？国师，你是鬼不是鬼剃头？你讲什么东西啊 ？Ouch！ 咦 ，Never lucky， 在睇到噶喎，多谢你 kiss 啾啾。不过真系唔敢留言，网络不好，什么都听不到，觉得很 peace， 很棒 ，peace peace。笑笑也不容易，对。对，不容易。哎，我也觉得，我也觉得，我想要减肥了。我是不是要去从军？我要去当军人。谢谢圆滚滚啊！你好，不是，我是想要跟你说圆滚滚午安，可是又突然就讲了，哎，谢谢圆滚滚，这样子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有点混乱了我的头脑。留远就开心话题就好。什么 ？Aris 讲什么 ？Can't nobody tell me nothing, yeah。哦，好脑袋爆炸 ，bing。假假唔敢留言，冇错啊。对，手在忙，
头脑在转，然后一边思考一边讲话，还是绑头发，默默跟上，快跟上 ，Avis 跟上，好不好？好，还有什么呢？啊，有看到大家有说我们的那个修修修蛮整齐，我觉得蛮开心的。其实我们有时候会看自己表演的影片，然后再检讨一波。对，或者是我们会开会，然后再讨论说，我们哪里做不好，哪里不对，然后下一次要怎么改善，这是我们，Unit Daisy 会做的事，对，谈心时间，对，然后把所有的事情讲开之后，就好好练习这样子，这是比以前都要整齐，对哈，我也觉得有变整齐。现在到哪里了？到 mini concert。什么到哪里？你也觉得 Aris 也没有看很多次 mini concert 吧？是不是？好像就对，因为就在台南比较难来台北，大家都见过了。可是我觉得整齐是本来就应该要做到的，可是就一步一步来吧。OK， 一步一步来。一步两步摩擦，这次跳的比较用力。我每一次都很用力，好不好？要求谁说的？我把你编掉。禁言，好不好？阿哲，是你。我一直都很那个，很用力。这是你觉得我以前比较没有那么用力，对不对？因为，是吗？是哦。要求，要求，原来是我，原来是我。阿哲一秒怕爆，阿哲怕怕。很有力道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如果我不用力的话，我就会到不到我要到的位置。这是我觉得我就那个小碎步太小碎步，你懂吗？对啊，我每一次都跳很那个。吓死我！对啊，每次都跳蛮用力的。哎呀，该。Never Lucky， 唱咩要听蜗牛，要听蜗牛，仲有要听，我有听到切尔诺贝尔，另一个诺贝尔，另一个诺贝，另一个唔知乜，我听到啊，多谢你啊。治愈咗我嘅心灵。对啊，我有，这好像最后一次副歌，有点差点到不到位置，然后那个一个吻从我心里面那边，就是我快跌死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个吻，哇，我在干嘛？哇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就是因为你们，就是因为你们在47阶。那个打 call 声超大的，对，超级大的，所以就我就嗨起来了，嗨起来就很想要努力跳，懂吗？所以就是如果你们不打 call 的话，我都就是有点好像跳了就没什么回应，对。然后当大家给我回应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哇，大家给我回应，我要跳好一点，就用力一点，嗨一点，跳高一点，飞呀，跳够力，加够力，哎呀，对。所以这有点，这什么围观什么，不要竞标什么东西。对啊，所以你们要，就是因为你们的打 call 的声音，所以才让我们那么想要用力。什么挥拳？什么挥拳？我觉得 Never Lucky 唱歌好好听，超好听，被治愈了。我那天其实跟你们说 ，mini concert 那天，我心情很糟糕，对，就是很糟糕，非常非常非常超级无敌糟糕，因为觉得啊，好多事情很忙，为什么这么多事情一直都好像要快被压垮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就听到。
才好听的歌声之后，我就哇，就一秒被治愈，你们懂吗？就像你们听我们的《看见夕阳了吗》的那种感觉一模一样，是哇，被治愈了。然后就那天就是听到很好听的歌声之后，就哇，马上就是醒来了，就觉得今天一定要努力，今天要加油，因为大家来给我加油打气，所以我要努力这样子。所以我就那天就很有力，就是比较有力气去跳，懂吗？懂吗？就是这种感觉，所以觉得真的很需要你们打 call 的声音，特别是如果唱到我的部分的话，如果我听不到我的打 call 声音，我就会觉得哦，是不是我没有粉丝？是不是我粉丝都不来？是不是粉丝都不喜欢我？所以都不喊我的名字，所以就有点难过，就会开始越跳越就是很没力，就哦，为什么我要跳？大家看不到我，又不叫我，我就很难过。不要跳好了，不要跳好了，就是一直心里一直跳，然后一直 OS， 懂吗？就一直内心自己 OS， 自己跟自己说话。我说哦，为什么大家不来？为什么大家都不叫我名字？是不是大家不喜欢我了？是不是大家不想来，不想看到我？是不是觉得我胖了？是不是觉得我哪里不好了？不跟我说，是不是大家退坑了？就一直说，不是一直说，就一直想，一直想。就你知道我是一个想超级多的人，就内心很多 OS 的人，所以就很需要大家给我一点，给我一点回应。所以就是的，我知道牧羊犬真的是超级。超级有力，对，我也觉得 Mina 粉丝很多，我知道，好好，我很羡慕。为什么？可恶！我觉得要喊小迪这两个字很难喊，那要怎么喊？你觉得要怎么喊？就啊，这样子，还是你们觉得？小迪的一很难发音哎，谢谢企鹅，你们觉得呢？真的那个一那个音真的是会把声音就是限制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怎么喊才会比较亮？要喊什么？你们觉得？要说为什么夹的那么糟糕？我的头发？请给我意见。小弟，小弟。我觉得最有像那个 Uni Daisy， 这努力希望就让团结，上感谢这是美竹舞台 AKB Team TP Uni Daisy， 跟我们的那个一样，小弟小，要学我这叫什么？小弟的好像没什么问题 ，OK， 真的吗？可能你们不能喊小弟，这样可能不行，可能要叫小弟，小弟。第一，就那个一，那个音就一下子把它爆发出来，就是一，就是，你懂吗？就是怎么说啊？要修，要短一点，对，要短一点，怎么短？对不对？小弟，对，时机也很重要，要怎么抓？不懂。大声一点，这比较需要一个方式，就是要帮聚在一起。对，小拉长，后面再小滴，小滴，那个笛子滴，就这样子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样？哎呦 ，Hello 明是被我抓到，可恶，抓到明了，为什么？难过一波，可是也没关系，真的闹一下也了，跟你闹也好好玩哦。我觉得就是看到你拿着别人的应援东西，
可见一把马上好。等一下想去尿尿，等一下再去，吃完东西再去好了。正常就好，好，正常就好，不用太短。OK OK。现在不急，等一下再去。我先说，大家要提醒我，不然我会忘记，好不好？不然会忘记。哦，我刚刚说了什么？哦，忘记了。嗯。我叫侯银，你们看我超可超大的，这怎么吃啊？你看。超大的。我试试看，我吃到怀疑人生。它没有上一次的那个那么老，试试看。还是我吃里面的就好，外面的吃不到就不吃了，吃里面的就好了。里面的是籽，它的种子，对，超大的，有点老，老葵，老秋葵。对啊，突然。嗯 ，mini concert， 还有我们演的那一段，其实是我觉得不太常出现在现实，就是我们演个好笑而已，大家不用就不要放在心里，好不好？好好玩。还是效果啊，他是想说你们 mini concert， 看你们还有什么想讲的。看他 repo 欸，对，不小心叫错名字的梦辰，超好笑的那一段，他不是故意的，他真的是不小心叫错，因为韩寒呢，就是彩杰名字叫彩杰，可是他的就是大家都叫他韩寒，所以就很习惯，就是不小心叫，就是会想到个韩字，就会想到品韩这样子，就会不小心。什么饮料哦？那时候我有打，我打了说自己是蜂蜜柠，不是，是蜂蜜芦荟苹果醋。对，我是想说，就是除了给大家，甜而不腻的甜度以外，还想要给大家有时候偶尔。来一点不一样的感觉，就是可能会像醋一样辣辣的那种感觉。当然啊，我就写了蜂蜜柠，不对，蜂蜜芦荟苹果醋这样，不是醋头加的，不是。果蔬我从来没有吃过你的醋，不好意思。哦，果蔬被呛，滴滴滴滴，笑死！阿来，不是阿来，阿米，
阿米，你好，看错字了。我不吃你的醋，我只吃其他的醋。OK， OK， 你不要再垂死挣扎了。你那边垂死挣扎，只会越伤越深。哇！五音笑爆！谢谢玉安的枫叶。好，你就自己解读吧。国叔加油好吗？好，我知道了，不要再叫国叔了，国叔会难过。蜂蜜芦荟苹果醋好好喝。真的很好喝。等我忙完了，我都要去运动，要跑步减肥。谁会在夏天减肥啊？不是，所以在夏天过了之后才减肥，要修。Hello。胖胖。哇，Oh my God. What you gonna do with the big bad bed? Wiggle. 有点期待 reset 公演，可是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好好看，给大家看。好啊，你一定要帮我打 call 好不好？你们最后坐在一起，给我大声一点，要听啊！那我会努力跳好给你们看好不好？很棒，阿哲，阿哲就是会做好功课再来打 call， 期待，很期待耶。这好老，不要吃这个，很硬哎，怎么吃呀？我们不想选。Thank you. How's the fun? 那周，你对什么公演比较有感觉啊？
记得就是喜欢 SKE48。那你们觉得哪一个 unit 会适合我啊？觉得呢？我适合 reset 的哪一首公演？胡叔，你不要在那边刷存在感好不好？哦，一直在说当星星，打了好几次都没有理你，一直刷，一直刷。QQ 国叔 QQ， 你们去当星星。那还有呢？我看到，我看一下，忘记，等一下，想一下，等一下哦。我想说什么？刚刚企鹅想要我跳王子殿下，因为那个衣服很可爱嘛。我刚刚在讲什么？那小叶的枫叶。哦，那天 mini concert 看到五一、小叶还有星仔，你们三个才一样的外套，跟我一样，虽然挡住了，对，直接笑爆，他觉得好可爱呀、啊！你们怎么那么可爱？抱一个。怎么那么可爱？你们很可爱。刚刚你们跟我同款，然后一起唱一样的，我就怎么那么可爱啊，小鼠，懂吗？是说好的。哎呦，那你们两个是说好，那我跟小叶是说好。哦，哎呦，啊哈哈 ，QQ， 太可爱了，你们。我买了麦片，我好开心哦！然后我都吃爆麦片，不行啊，这样母汤懂吗？母汤 ，Give me five， 噔噔噔噔噔噔，突然都放了这个音乐。好，那你们跟我说好，说好打勾勾，笑死 ，Leo， 不要在那边笑，踢笑哎、欸，我们好像只有我，很开心，我全家都很开心。突然，采购买衣服。不会唱就乱唱，选迪奇闭嘴好不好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麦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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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麦片。我全家都很开心。你看这个酸奶，这一颗超级好吃的。心情有我，猫草是什么？什么叫新猫草？
小鱼现在都看抖音的直播，要输。永腾，永腾上班加油，好不好？他要讲什么？像你咖啡枪，讲完这首歌再讲。忘记开 WiFi。不谢谢品，那么熟还谢谢。麦片麦片。对啊，你们都没有回我好不好 ？Unit 的那个部分。你说你觉得呢？我也喜欢，就我也喜欢，颁奖我也喜欢。我说这首歌。打一次，带我去看个眼科。没有，小姐不要想太多。好吧。OK。多了不好意思，多了，拍谁？东西啊，什么鱼的动物园，哎，对啊对啊，没有看错，我真的是对阿华点头，然后我看到阿华就那阿华就那个频率是对不上的哦，因为我是那阿华是就是一个是呼呼呼，一个是一个是呼呼呼，这样有吗？Check，Yusu， 他说你点屁哦，啊，这点屁，动物园不是 reset 啊，不是吧？是吗？你就想看我穿那个什么星星装啊什么之类的，熊装啊企鹅装之类的，你说成品行那边
变掉了，拜拜。出去，出去啊！不要出去啊！二戒，你二戒你，还会去木曜吗？不知道哎。想去木曜，去玩，去吃，去笑，去 k 笑，呜嘿嘿嘿，要笑。哎，我知道哲鱼鳞，你是不是有追踪我 IG？ 对啊，雷包。阿和二戒，星星，你在当星星，你才当星星嘞！对啊，哎，你看我都关注我的粉丝，你看，还解释解释，这是掩饰，掩饰这是。就是在说谎。对啊，有乌猴，可是没有雨后动物园。你看，企鹅在，你看啊，企鹅就是这么好。他是提醒你，你看他多好，你看他多温柔，不像我那么凶那么派，直接开骂。你有被鞭过吗，阿华？啊，不小心手滑了，就滑一波，就哦，按到那个镜眼了，哎呦！谢谢阿华的眼睛业障咒，眼睛业障咒。对啊，为什么？你不会星星，呼呼呼，星星太棒了，怎么不像小迪？对啊，不像小迪，不像国树。哦，也好像是可以个屁，无一，直接开骂。我五一你哦，我不知道五一什么，这是一个随便讲讲的一个词语，就是我五一你哦，在那边吵五一你，可爱你啊 ！QQ 解释，对对，企鹅生气起来会怕，我哥生气起来就我也会怕，所以希望企鹅不要生气。当企鹅生气，我就会很。没有啦，是我错没？对不起啦，这样嘿嘿。一秒，二一你是什么意思？五四，我知道五四啊，还有九四，还有八十七。二一很恐怖，二一是什么？二一，耶！开心，我是金刚狼，嚯、嗯！岩壁哦，二一是被当。你刚不是说不要讲冷笑话？对啊，我没有讲，我有讲吗？谁讲？对对对，制服抵抗。我最近一直在看那个AKB 的歌，看一下，听那一首超棒的，那你们觉得我适合奇迹王子还有什么？请看 VCR， 沙发哦，我知道，新端的沙发。你们说最不想看我跳哪一首歌？
不知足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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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哇，突然忘记用这个。跳绳会换，我知道。好饱哦，哎呦，不要再吃了，吃完这个都不吃。你说哪几首？其实我蛮想要跳 Endoru， 太多太多，这首我也好想要跳，可是太难了，你懂吗？哦，我知道，颁奖说的那首。其实啊，其实我还想要跳，对啊 ，and， 对对的 ，and roll， 还有，我超想跳一首，你们猜，你们猜，你们一定猜不到。可是我放你们就会觉得，哇哦，你又想跳，要修母汤哦，这样子。你猜？好，我放。哎，颁奖，颁奖，你知道，你太棒了！我之前有讲过，对我之前有讲过，我很记得哦。这是颁奖说的那首。我很喜欢，对，特别是那个衣服，我好想要穿哦。不可爱的衣服，你不觉得吗？平常谁会穿到这种衣服啊，对不对？谁会穿到啊？谁家里有这种衣服啊？我是很想要穿这衣服，所以很想要跳，对吗？懂吗？懂吗？你们懂吗？赶快说懂！这为了衣服所以想跳，而且那个旋律也是我蛮喜欢的。虽然很母汤，可是好想要跳，因为他衣服太可爱了啦，还有那个毛，那个在屁股那边堆堆堆的那个，对啊，很喜欢。对啊，啊不然，不知道。我想要试试看帅气的，但那个紫色的灯。那个紫色的雷射，哇，那个氛围就是大家会哇哇的感觉，懂吗？们，哎，有没有？我有没有？把它形容的很贴切。哎呀，对，就是大家就呜呜呜呜呜呜小跳这样子，然后我就哇，好开心啊！大家觉得很那个 bird 鸟。啊，唱错卡，怕唱错怕，对，他很厉害耶。他虽然跳他舞蹈不是那种哇哦超厉害的那种，可是那个气氛他真的很厉害。还有 Blue Rose， Blue Rose。很神呢、欸，
台魅力大爆发。很可爱耶，小樱花跳都很可爱，真的很可爱性感。可是那个谁，那个薄暮前辈就是那种，哇，这首歌就是属于他的。Confession 我觉得他的旋律没有到很好听，我比较喜欢 Blue Rose 跟那个 N Roll 那个。没有画面，没有画面，那你们等看毒蜘蛛吧。OK。你们一定会有，哈哈！啊，痛痛！能不看 reset 就 QQ。我也很期待毒蜘蛛，因为我很喜欢这首歌，我觉得它旋律是我喜欢的。你们懂吗？每个人都会有自己喜欢的那种歌曲的旋律，然后我都会很喜欢毒蜘蛛的那个旋律，对，所以就觉得大家可以就是期待一下。然后我手机快没电，我先充个电。那可能大家会听到风声呢、哦。这不是韵曲，它是 HKT 的歌，不好意思。国术这个也就蛮武汤的、啊，我懂。武汤国术喜欢当仆人，国术抖 M。好乱哦，我头发搞什么？都断掉了，你看，这边的头发，要修呢。对啊，明明就是，还是因为在我这边，所以才显得比较抖 M。其实那个国书可能是 S， 可是在这边就变抖 M。为了小题，我那头发真的很搞什么啊，头发看一下，但我每一次洗完澡了都会掉很多头发，特别是这边的头发，所以这边都已经断掉了，真的是要拿后面的头发在这边补。但不是想要这样子，可是它真的是断掉，为什么？
为什么？脱发危机，很难过哎、欸。太常烫，可能是因为我每天都绑一样的发型。世界中で一番綺麗な宝石をあげる。どうして？可是，其实是可以改一下发型，可是我就习惯了，每天绑一模一样的发型。我要说你的胡子也是我第一次看到的，记住你的胡子。对，十二秒很可爱，我也很喜欢。我喜欢 HKT48 的歌，因为很可爱。那博士会不会很治好你的胡子？因为是真的是没什么人会留胡子哦，我觉得是很厉害的事情。是我的话一定会没耐心等胡子长出来，就想要把它剃掉这样。虽然我没有胡子，可是如果我是男生的话，我就懒得留胡子，因为还要打理还要洗什么的，就很麻烦。夏天还要流汗。HK 是很多嗨歌，对，还有 Melon Juice， 喜欢 Melon Juice。胡子不会流汗，真的。谢谢企鹅的真情告白。他们衣服好好看，对，妹妹感很强，他们都是可爱风比较多。分之一的你，我很喜欢，我超喜欢。我之前跑步就是一直听这首歌，然后就一直跑，一直跑，然后就想象自己是其中一个在跳舞的，想象用想象的，对。
可以变没有。我听一下副歌。我已经不适合这种歌啊吼 QQ 好，再说少女咖啡枪我忘记了耶、yeah. 少女咖啡枪那首歌超好听的，我觉得主题曲很好听，我们之前排练排到两三一两点，对，我们排练到很晚很晚。着你那些光。
的时候，我记得印象中，谢谢 Joe 的猜拳礼物，好像有看到。可是其实我每次跟大家对到眼的时候，大家都没有在看我，要修，所以我都有点可惜。谢谢点恒的礼物，还有勇哥啊阿贤，对，就是可惜。
起来就抓起来，看。但是那天跳到大钻，我很开心。可是你懂吗？当我知道我要跳大钻的时候，我都很紧张，就是紧张到到底要就是怎么想跳的歌哎。可是我好紧张哦，就是我要跳我想跳的歌，好紧张，怎么办？我超紧张，练习也很紧张。那练习就说没事没事，然后他知道我很紧张，总是怎么办？好紧张，可是我好想要跳这首歌。然后他说：“嗯，加油加油的。”对，是得来不易的机会，而且穿那个少女咖啡像的衣服，超漂亮，超漂亮的。所以我很紧张，超级紧张，紧张死了，快死掉了。可是我最后那个，你懂吗？其实我之前我跳大钻，就是我自己跳的时候啊，我是蹲的时间不一样，就是副歌不是站起来，是不是要呆起来，就是蹲这样子。然后我是指的时候都已经蹲了，就是我自己跳是跳错的，然后我要改过来就觉得好难呢、哦，一直跳错，一直跳错。然后老师就裁判的时候跟我说：“啊，小弟感觉很不熟啊，你还需要多练习哦。”然后我就想说：“嗯，我一定要跳啊！”好，老师我会复习的。然后我一直在休息室里面练习练习练习。然后到就想跳的歌，好紧张，怎么办？我超紧张。对，最后一组副歌就是一横排的时候，你没有发现我的手出快了吗？我的手出快了，这。呆一呆，这打应该在这里，我是呆一呆。Oh my god， 为什么会这样子？我说啊，吓死我了，你懂吗？那我就、要修这样子。对，太紧张了，我就想说啊，前面没有跳错 ，yes， 之后也不能跳错，不能跳错 ，yeah， 最后一副歌，最后了 ，yeah， 最后了，终于到最后了，结果就败笔，我这个败笔，很好。想要的东西，然后终于要跳了，然后最后我看到有其他的 report 说，大钻的声音是雷吉这样子，我说，我都有点难过。虽然这我知道，他们 Luni Sakura 的组别，他们就是雷吉是 C， 可是这次我跟他换了位置，就是我站了他的位置，所以我是一号位这样子，就是我站 C 这样子。然后就看到大家说什么女朋友说，大家是 Lady C， 然后也有自己的粉丝说，C 幸好不是你什么的，我说啊，哇，你懂吗？就是哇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明明我到底是怎样？然后就很难过，又难过又就觉得啊，可能是我自己，就我一看到我就会觉得应该是我，是应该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是因为我不够 C 的感觉吗？还是我怎么了？我到底怎么了？我都一直想，我超级走心。阿华，我很走心，我超走心，走心到走到美国去了，这太走心了，懂吗？我很难过哎，我超级难过，我难过了很久，我看到我直接哭出来，懂吗？因为就是我很难过，然后其实我没有跟其他人讲，对，可是我就这有点难过，又因为我的就是我的朋友们都知道我很就是很想要跳这首歌，然后我终于跳到了，然后我就很难过，然后就是我看到的那一刻，我直接哭出来，我直接爆哭，因为这是我最喜欢的歌，然后竟然就。好像没有给大家一个 C 的感觉，我就很挫折，超级挫折。那我就超级，你懂吗？就是很问号，是我哪里出错吗？我哪里不好吗？因为我就是一个一直想很多东西的人，就是一直想内心 OS 很出错吗？我哪里不好吗？因为我就是，所以就很。挫折，那个挫折梗，挫折梗是什么？挫折感很大，超大的，就像是什么呢？就像是比如说，
哦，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，算了，补汤。对。啊，都没有人要打阿华，没有人要打。超在意的 ，Hello 指责，难过死我了，这种又气又难过，真想说到底是不是我的粉丝啊？甜屁屁到底，到甜屁屁的粉丝到底知不知道大壮这首歌啊？到底是，可是我也有不好的地方啊，就是可能我没有，就像是，时间。很要求，直接要求个十年，我啊，先来打，先来打。对啊，这发生了好多次了，就是算了，没差了，算了。超一枪，待会再讲上超枪。对啊，我知道。超在意的小东西，可是其实对真的战 C 的人来说，其实是很难过的事情，所以大家注意一下好不好？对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也会搞错站位，那有一些歌的 C 真的很不明显。努力，努力。努力，希望坚韧团结。我要减肥，我看到小樱花就很想要减肥。我刚刚在挖我的耳朵。耶！超一枪，耶！对，真的，牧羊犬，Leo， 你连续两场那 mini concert 跟少女咖啡馆都坐在那个位置上面，我都看到你了。哎，这太为什么？为什么都要坐在那？木汤，木汤坐那个位置那么远。而且是我人生里面最想要跳的歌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感受就是还开心，可是又紧张，紧张完还就是，你懂吗？算了。啊，我最近听了一首，不是最近啦，就是我知道这首歌蛮久的啦，可是我觉得非常好听，想要给你们听。就应该会知道这首歌，我觉得一定知道，大家都知道吧 ？Dance Team AKB48 Dance Team， 太难跳了这首歌。
如果我们跳这首歌 ，C 我觉得应该会是易云、麻油、梦纯。啊，我想一下，我们 TTP 如果有 dance team 的话，易云、麻油、梦纯、柏林、林杰、林星、西子还有谁？啊，易云就讲了。美玲可以吗？这七个品涵，我觉得品涵不太适合这首歌哎。我觉得是又适合这首歌，又跳舞好看的人。对，我当然不是，我跳舞超烂的，好不好？品涵不太适合这首歌，品涵的话给他另外一首歌比较好，给他那个泪的表面张力。对。风格上不太适合品涵，品涵适合什么歌啊？那种 Kimi wa Melody 的那种，对。我还想要跳舞很厉害，可是好难，因为我不是从小学舞的，所以我真的很羡慕会跳舞的人，比如说横山结衣前辈，不好意思，横山结衣前辈、山本彩前辈、自里奈前辈。还有跳舞厉害的，中原中什么忘记中，对，整个 TP 选，对，比如说那个新的告示牌啊，然后还有什么歌啊？这 Kill Me One Melody。希望那个 key 不是 key 是 key 的那首，叫什么？辣不辣多？对，对，这些都很适合他跳。对，那我呢？你们觉得我呢？我适合什么歌啊？我也很想要适合这些歌，可是我觉得这些歌比较适合品涵。永远的压力，我觉得永远的压力适合谁呢？面面，对，很适合面面。阿华，全家都是星星。我适合比较热闹的歌，重力共鸣。洗脚链，跳脚链，洗脚链，跳脚链，还有那个小优娜娜哥了，好像也蛮适合我吗？我比较适合，对，很王道，可是我是有活泼的歌。想看，想一下好了。脚链，永远的压力，看着脚链，那个呢 ？Lady 呢 ？Lady 是可爱的吗？对，来几根，对，也是王道。Beginner 是来几的歌，我觉得。谁制服的抵抗？黑天使，我觉得格子花纹也蛮适合我。
歌很活泼，我觉得。哦，所以现在的阿蒋是 Lady， 妈也是平常，然后我是 Yuko， 这样。的抵抗，黑天使，我觉得格子也是可以啊，你想的话 ，Leo 想的话，哦，我也不敢说，不敢说。前面的有，还有 Mina， 还有Lady， 还有品涵，很多很多很多人都觉得应该不会这么快到我，所以就是一直想说，如果我有的话，是那是什么歌呢？然后是什么时候呢？这样子，都一直在想，一直想，一直想，就很想要这种，就是应该是没办法，对，应该是没办法。谁不想要阿华？谁不想？我很想，可是我没办法，因为我会有那种压力。单，就是夏天的单，对。嗯，不知道。谢谢明晶的人气会员选票。可是我会觉得是夏天的单曲比较适合我，冬天不行，冬天不行，冬天太那个。不一定哦，我觉得就是我也会有我想要跳的歌，可是这很难。我想要大钻，啊，忘记充电了，我的耳机。阿贤不会，好不好？你们想太好。听的，自己的。你觉得？我自己一直觉得我很适合大壮这首歌。听完就觉得。反正好，我觉得怎么会这样子？我要是怀疑人生，我一直怀疑人生，怀疑自己，很感动，我也很感动，我也很开心。看一下那个天气好了。
再来看天气，因为我怕等一下下雨。望正西方，今天可能会下雨。好想听大家唱这首歌，很突然，很好听，我好喜欢这首歌。我最近一直在听这首歌，超好听。突然变风格，不好意思，太好听了。还要努力减肥咯，我要对自己严格一点。突然间大家觉得我手臂超壮的，要修。对，就是我们不是要练 reset 歌吗？很多举手动作，然后他们觉得我好想你，你手被我撞了，我不说。对啊，我自己觉得要修怎么办？但要对自己严格一点。虽然我最近一直吃很多，可是我会瘦回来，跟你说我会。脚不够壮哎，手壮没有用啊，就是变成那个什么，像那种健身房的人，是很壮吗？觉得有点。对，不是蝴蝶袖，它晃起来没那么晃。小蝴蝶袖，可是没有到那么晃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没错没错。很刚好吗？我觉得现在有点胖。我觉得我如果体重到48就好，我现在大概49-50之间走来走去。对，我直接公开我的体重了，没错。49-50跑来跑去，所以我觉得不行，我不想要到50，所以我要跑步跑步。Maybe I love you, if you wanna live, take good care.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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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对啊。就有点胖，我不会被风吹走，好不好？我那么壮，我只是会站不稳。不行啦！你看小樱花体重差不多43-44，她跟我差不多高哎、欸，她好像163-164左右。Love you， 公开我的体重哎、欸，没错。一个是被风吹走，一个是站不稳，嗯，这样子，懂吗？不一样。好吧，不够，不够。对，我不能让自己的钱包里面带太多钱，不然就很容易花掉。我通常都会就是现金带出门，不会带太多。为什么会突然讲到这个？是因为我突然想起，哦，我钱包里面好像放了蛮多钱。不行不行，我等一下要把它存起来，存起来。Oh my gosh! Oh my god! Look at her butt. 有听过吗 ？I love big butts and I cannot lie.对啊 ，Winky，Hello Winky， 你是新来的朋友，是吗 ？I'm a genie in the bottle， 啦啦啦啦啦啦，嗯哼哼哼哼，嗯哼哼哼哼哼。
对，钱钱。Winky 是吗？优秀。好多零钱，好开心。大雨伞，大家要下雨。好好，自己跟自己讲话吧。Hello， Winky。好风呀，你是哪里来的黑肉？昨天的我，我的全世界。哎，在我听见了。进去也太突兀了，它直接凸出来，这个泡泡太小，要修。谢谢，恭喜天天天两周年，我也恭喜大家陪了我们两年呢，可能不止两年，已经很多年了吧，应该是，我记得印象中，对，对。比如说台研的时候啊，虽然我不在，可是大家一直陪在成员们的身边，比如说阿华一直陪在，就是品涵身边一直支持他，谢谢阿华。那还有很多的人一直给我们很多很多支持，所以呢想说先说一声谢谢。怎么了 Leo？ 为什么？我来拿个卫生纸，等我一下。对啊，蛮久了，时间过很快，对不对？突然，什么突然？突然感觉时间，那所有的时间。啊！为什么突然发红包？我们还要赶个新闻呢。不要突然发红包啦！让啦，那么好，突然发红包，可恶。加油，大家也加油，我身体也差，好不好？我要吃口香糖。我不要晚睡了。今天开始早睡，好不？突然感觉时间，明天也是一样，直播完要急着出去。哎呀，听到吗？我的咕噜咕噜那个声音，我念一下排名啊。20名的是阿如，谢谢阿如。19名是宽宽，谢谢宽宽。18名是小叶，谢谢小叶。17名是新鲜柠檬，谢谢编程新鲜柠檬。16名是 Never Lucky， 谢谢 Never Lucky。我要吃口香糖，不好意思。谢谢15名的是企鹅哥哥，谢谢企鹅。14名是星莹，谢谢星莹。13名是果树，谢谢果树。12名是阿贤，谢谢阿贤。11名是班长，谢谢班长。10名是尼哥，谢谢尼哥。呼呼，走音。19名是 Happy Love， 谢谢 Happy Love。18名是点和，谢谢点和。17名是 Leo， 谢谢 Leo。16名是五一，谢谢五一。5名是星仔，谢谢星仔。14名是勇哥，谢谢勇哥。19名是宽宽，谢谢宽宽。是周，谢谢周。
第一名是圆滚滚，是圆滚滚，谢谢，谢谢你喜欢我，谢谢你们喜欢我，谢谢 Leo 的告白气球。好喽，明天要那个了，哎，我走音当然要嗨啊，而不嗨就不能掩盖我走音的尴尬，可恶。好，那我这哎有点暗是不是？不好意思，开。对，这样。好，那我就我知道了，就 OK， 谢谢啦。阿哲来笑，今天太呛了，不好意思，呛到了国树。希望古树不要太难过的哈。好，我要下播喽。然后我要决定要努力努力，希望健人团结用小小感染时间支持每一次舞台，给我 TTP Unity Days 耶！突然，好，真的要加油，每天都加油好吗？努力，给自己多一点信心，因为我太强，没有信心，然后一直怀疑人生，一直怀疑我是不是跳错，是不是跳错，是不是跳得很烂，我是不是不不不糟糕了，大家在看我跳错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一直这样子，所以我要给自己多一点鼓励。好，漏口哎、欸，我，你知道漏口的意思吗？就是倒到我衣服，不好意思。有点丢脸，好了，我下咯。好，明天。